大家好，我是新车王小沈。今天有一位客户啊，他说他的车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右前轮响得特别厉害，在急加速的时候，右前轮跳动，带着整个车头都在跳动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看是哪里的原因。现在我们来晃一下这个右前轮，确实有框亮。我们去底下仔细观察一下。现在我们目测发现这个下支臂的胶套已经脱离，我们来晃一下。好，就是它的问题。我们在拆下支臂之前，首先把轮胎给拆掉。现在我们把支臂的球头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把下支臂的穿丝给取下来。现在我们用锤子到这个球头的周边给敲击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支臂这个胶套，用手使劲的一扣就扣出来了，彻底已经坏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给更换上去。现在我们把下支臂球头螺丝给带上去。现在我们把下支臂轻轻的敲一下，把穿丝给穿上去。现在我们把下支臂的穿丝螺母给带上。现在我们把下支臂的球头螺栓给上紧。现在我们把下支臂的穿丝螺母给上紧。好，所有间隙已经消失。现在我们把轮胎给安装上去。好，最后我们做一下四轮定位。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呢，右前轮这种松旷、抖动、异响全部消失，已经恢复正常。造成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？下支臂胶套自然老化引起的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